多谢孟俊来讲，这个最近台东花莲的地动是有较济交通部管局宣布讲，为了维护民众旅游安全，包括花莲、台东两个县、三仙台娱乐区、八仙洞、灵岩洞边的步道等等，有8景点即日起暂时无要开放。 北京看步桥含看茫茫的太平洋，到达下早日头，互人看到心情变轻松。游客爱去的台东有名景点三仙台，随着最近台东花莲地动影响，暂时袂当阁过去。包括台东县三仙台娱乐区、八仙洞、灵岩洞附近的步道，含花莲县大石皮山爬山步道、石虎脚踏车道、秀高软溪游客中心、花东地区龙总8个所在，拢无对外开放。 我们要等到确认安全没有问题的时候才会再开，因为我们现在可能要像有一些要请那个技师啊、土木技师、建筑师来做检定啊，像房屋的部分，像那个我们的那个秀国兰溪的有个中心的部分，我们要请那个技师来鉴定，所以这个部分都要等到安全无虞的时候才会开放。 那观光景点方面，地动嘛互代替花东线长线。19号交通部嘛经启动类火车调度，到昨下晡5点，包括花莲到玉里路线已经载2394个人，玉里到台东路线嘛载1845个人，拢总经疏运4239个人。虽然是1小时1班，但是会看这个整个这个等候的我们乘客的状况，会机动的加班哈，也就会可能会有一段时间。 花东都会以列火车来替代哈，因为铁轨路修理已过1个月以上，公路总局协调业者调度车辆载客，当时嘛派人来到各车头，以现场听候游客状况，即时加班，提供游客服务，较袂有民众伫咧车头等受苦。 有事没事，赶紧转开华视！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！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